发动机常见异响又来了。今天教你通过异响声音立即判断出发动机的哪里有问题。一、皮带张紧轮异响；二、压缩机异响；三、助力泵异响；四、正时 VVT 轮异响；五、发电机异响；六、高压油泵异响；七、电磁阀异响；看懂了，点赞收藏。